我已经来到海边了，海边一个人都没有。走后喽！哎呀，嘿嘿，你看上背，这里还有一个。这不用我说了吧？这啊，对不对？没挖出来就知道它是海星啊。这里又一个，它会握沙子的。银骨鱼，哎，直接捡就可以了。2条都是这么大的。这条小一点。哇，还破这么大的洞。这里又有2个上背。丁公鱼，哎呀呀，2条，个头挺大的，哎，嘿，都是银骨鱼，来，哎，哎。今天有鱼汤喝了，都是这么大的，哇哎！你看，这风都把这网都打倒了，还打了这么多鱼上来，都还活的。哦，这丁公鱼。哎呀，摸都摸了1条。啊，这你看，哎，又是银骨鱼。哎呀，今天捡过瘾了，好大好肥呀！这个肉捡的真大了，面目全非。昨晚好大的风啊！这完了，这水母是活的，你看，刚才这里一动一动的，把它放了。它虽然有毒，但是也是海洋生物来的，有生命的。这个死掉了，好大的印子！哇，这沙子都裹住了它的身体。哇，好大的青蚬！有肉的，对吧？好大，都是上背。又来2个，逼回来了。哇，这个这么丑！哎呦，刚刚逼回来。它的贝壳也是挺漂亮的，把它洗干净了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哇，好多鱼啊！还有青蟹，应该要值几百块钱了，躺赚啊！今天这个肉捡的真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聪，今天的收获还可以啊，我们下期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聪，我已经来到海边了，你们看一下，是不是特别的漂亮？哇，这一张透明的蛤蜊，
这个不是蛤蜊了，特别漂亮，好像叫什么贝来的。又来2个，捡蛤蜊也可以了。蛤蜊，这边的贝壳少，所以用手掏的话都没关系了。哎呀，这么深呢！又一个，都是小小的。这个大。宝宝，兰花蟹来的，可惜太小了，还没满月呢。这里有一只小小的，眼力不好还发现不了，但是也没用啊，这么小，被骗了，壳来的。你看这天空像不像科幻大片一样，黑黑的。快要下暴雨了，今天又有海星呢，就挂掉了。还挺漂亮的，不过这个东西死不死都没关系，可以带回家当中药的，价值很高。好大，比我的巴掌都大。被海浪打了这么多上来，它还挺会推的哦，推成一坨了。真的是鬼斧神工！哎呀，卡在里面了。哎呦，这么凶！来，我还以为今天吃白果了嘞。还可以，给我来了一个这么大的红花蟹。哎呀，太漂亮！你看它把腿张开都有这个瞳孔那么大了啊！这个贝壳漂亮吧？这3个都可以带。哇，这里还这么多海星啊！你看，好大嘞！哇，这个更大。我要是卖咸的话，那发财了，这么重。这个红红的这种又是另外一个品种啊！你看这里，平时见一个都很难哎，今天成堆的搁浅了，你看。这个要是只咸的话就发财了。哦，这个快赶上我的脸了，我的脸都没这么大哦，比我脸都大了。哈哈，海星爆桶。今天捡海星都捡爆桶，好重哦，要是能卖钱就好了啊。还有一个大螃蟹，可以了。今天的水也很清，对不对？因为潮水不同，所以有时候非常干净，有时候非常浑浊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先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我已经来到海边了，准备去找货。黄金上背。
蟹正在分尸这条死鱼啊。这一看就知道是个印子来的，看得出来吗？啊！哎呦，我想不到是青蟹来的。嘿，嘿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兰花蟹啊、梭子蟹的，应该有4两。嘿，你看，在吐泡泡哦，呼吸啊！它很快就把它嘴巴张开了。这个大一点。你看，你看，这洞里面握沙子了。咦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个头还可以。看一下是公的母的，公的，肚子尖尖的，比那只小一点也可以了。放这些石头要戴手套了。咦，你看，这不知道从哪个洞跑出来，被这粘网给粘住了。嘿嘿，个头还挺大的。这个季节的青蟹开始多了，就是没那么大哦，不过也可以了，很贵的，有一只4、5两的。这里有2个，这嘴巴这么大，你看，嘿嘿。一回来了，这里有动静啊！啊，这你看，嘿，又是小小的，看一下。哇，这长了好多这种东西，都不知道是什么来的。你们有认识的吗？啊，这里还有个大的，是不是？它还会喷水哦。哎，你看，啊，刚刚爬了一只出来，要被我吓回去了，还想跑哦。想出来逛街啊哈！又一只青蟹。今天发财了，这么多青蟹！哎，这还有几件？冇使哦。你話只？你拖你話只？做過啊？你拖波呀？係嘅，我啲杯冇只。用嗎？啊，靠！跳滑，對內。跳環啊？一嚟剪啊？撮景啦。哦，用嗎？一嚟照只好。報招啊？啊。嗰度天咯，幾路啦？哦，睇路啊。我對。你話啲個睇路，話啲冇法子咧咧。冇對。你想要來？你有看看。天气热，所以那些兰花蟹、梭子蟹就没那么容易搁浅了。这个时候的青蟹又开始多了。这水母好漂亮啊！你看，不要给它美丽的外表给骗了，有毒的，不要用手去碰它。这个叫什么啊？这也是海洋生物来的，忘记它叫什么名字了。这里又一只水母，这里又一个扇贝。哎呦，还想跑啊？已经只剩下3只了，一共抓了5只，送了2只给阿姨，还有一些扇贝，还有
小腿都断了。我估计接下来都会有青蟹抓的，所以又乘胜追击。那位阿姨，我看她想买，但是又不舍得的样子，所以就送2只给她。我听她的意思就是有点不舍得吧，老人家，也不知道她是哪条书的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